来走！好，他想拖。我验右倒。对，右倒来喽。去走，大力一点。
来烟右走，关号。没有，但是我很轻松。为什么你的速率这么快？我一天我不会打赖。哎呦！安全了。我没有受伤吗？有啊。快，打球！哎，我加油！加油！我打就再来呀，更大了。抓起来更大了。还有，我今天好像国小国中。然后那个新兵哥叫过来。一个，我一个。差一个人，差2个人。院内。我一个。原本就很脆弱，找了最强的那一个就不对。一年才2天。我烟右走，右垒。今天老哥跟宝哥队。nice， 过来，可以。都靠不到，没关系。来。右边一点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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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自由！不动！5分。
来去拗，啊，你咧拗，安全版。算了，5分，你講佢咩擺蛇？你講佢擺蛇啊？就看谁赢的就管了。有点浅哦，有点浅哦，要尽量喊有点浅啊，很危险。来，关哦！来，排哦，注意哦！我要注意哦，会排哦！快！来边！有点浅哦，有点浅哦。就打一打就可以，看起来好像都一样。帅！是啊，来边！好。0-8，看。终于消到了。这样的，哎，是哦。是哦，换金币哦。金币加除息。那时候被加龙吓到了。减税啦，减税，18号，18，加麦劳，28，换位置而已，就是麦劳被吓了一下，他是要制造那个20管，20管，对对。我只要撞他，电脑了吗？
帅啊，都帅啊！够，赵人哇，哇！总计上马就有了，没错。这样轻松打哈，轻松打就好了哦。别想伤济哦。对，来球，快！我介意哦，Go！ 爱照！哎呀！阿波，快打！那个弹到石头，搞不好又弹进来，还是要先跑。来球哎！来球！上垒可以了，上垒可以了哦，不一定要自己打了啊，接着还是要打。好，慢。对哦，没困哦。来。就走。慢 ，OK， 来，去啊！再来。断。结婚哦。来。来机会，购物哦。不介意。摸啊！好，看停分。
安打的话下来领奖金。来哟，你说的哦。拿一颗球。以前如果辛苦的话，就好。辛苦会吃2颗。不对。要自修的话，很久以前才会学。是啊。他们2个。好。都无糖。因为说他他们为什么？哦，他联合的，然后他们都指定要读。好，在这里我有问，万一不对。来，别。酸的。来，好，在那边。哇！一轮注意哦，一轮。龙尾注意。来，我都在这反复追。打你知道。OK。对。好吧。谢谢。对。我要注意。对。3D 毕业。好，看，分。回春了，回春了，回春了。我刚才想要更过。在招呼谁？分数注意哦，没有拉开。下午会再。
线上，那个声音。快点过！上外球了。来球子，好，28下，223。28下，223。对。Go！ 讲一下弯道啊！没办法。不对。对，我有空我就告诉你，反正就是去走。因为这样达到效果。牛了，我不想换。去！全部都录啊！打就跑哦！帅！帅啊！打就跑！来去！这样。加油！立刻突破好！我呀！对。来去走！好。来去！快点过！滑步！放开顾月，放闭眼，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一下，上拉一下，放松一下，放松一下。来去，对，慢死了，慢死了，来，过。哇，出位。哇！我会铁腿。我看那个排程好像是两场对助攻，他又自对一个，他不是3-4打完，下
下一棒哦，加油！哇！全部再上场啊！3分。安拜2个欠局的都再上场。好15-8再上场。好，谢谢。
报告吧，完了啊！报告，重尾注意啊，重尾，完了，注意啊，给我，我要注意了，不对，一轮，快，一轮。来，给杜兄弟你也好啊！来去我，来去我，多帅的！永康注意哦！哎，好了，杀到！没有，我以为他直接打。没踩点。哇！特效。哇！我为什么这么稳当？快！带过来不直接。帽子是只要掉下来。照起来，改变。没有，OK，打到了。花波，他打了。没有挥到。因为就不是没用到。没有挥到手，也不能放着丢掉。没有握紧。不是啊，刚才也是这样甩到这边的，甩到那边去啊！哎呦呀，他是直接打就丢了，这个叫是。对啊，那边很危险，是打了手就直接往地上跑。然后握住再轻松，那就没关系。这个结论好像也是。哦，喊得很漂亮哦。有喊就对了啦。对啊，我刚好在正上方啊。最好就是再把队友给推出去。哎，跌倒就好了，跌倒就好了。就像那个道奇那样。我们要喊把队友要把撞飞，撞飞倒退车。又展示。还要还要。这个太小。回归接球啊，那个。就这。昨天算了一下，今年的余额还有2万几。我靠，怎么回事？不是已经吃了一包大的？我就说，其实我们今天可以吃。因为后来不要做球衣了。因为前年问说大家要不要再花钱做球衣了，省下吃。而且你后来是这个后果。对。每天我都包。别搞！重击。以前我都会带，余额2万7千几，加上前几年的主产有5万。没想到我上到没有错。然后以前没点的知道，nice 哦。我完全不知道这个。这个比赛都至少要4个高。但是神经变当主，你主办，赶快喊战力关心一下投手啊，都不进了。所以我只要借个个花个2块，花个1000块，然后剩下2万块。他也没有说要把它报销，就是你之后报销，但是他不会说用几年再出，所以就全部都领出来。没现金的最好是对啊，最全部所以我们今年余额2万7千，每年都是神经飞流，然后之后我就看到。
就社团可怜。后来就是说，哎，我房子定金了，定付了，大家都可以来住。开始在喂球了哦，好球就打吧，喂球了。你这样一讲，他都不敢。在讲投手，这种心理战。我在喂球，他管的。加油加油！所以我想说，我们剩那么多，我们要组起来再吃。对。好。如果我们得第3名再看。还不是最后一棒。加油加油！也许可以再给来个点加加餐。来哦，把自己收下来啊！我们照各位哦。我已经听到打去希望找下一间。哇！不赖。要往2000前进。对。我们要往一个人2000走，先1800。大家抢到了。看漏了。各位，慢打。Nice body, nice body 哦。几分来哦？对。可以。东妹。哇，大家，新币一个靠腰，结果就得分了。接到铁鼠了，还差那么远呢。台上，干什么？台上。有没有在比赛啊？关注！刚不是很正常吗？到位，好，我不好吧2分。新毕业老花眼镜多薄啊！这球好甜。你把挂吧甜啊！咸呐！这么甜的球，出球贼啦！
抓球员列队。喜欢呢，我怎么都跑去你们那边了？